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我们的盘后网络电视。我是轮源投顾张嘉轩。加权指数今天继续再跌了29点最低这个曾经到8948，尾盘收在8960跌了29点。那因为今天是这个摩台的结算所以它今天有刻意去做一个压低的动作。因为我们从今天盘后的这个外资的动作来看，它是卖超了超过100亿，所以企图压盘的情况很明显。但大家去想想看，外资卖了那么多，可是行情也没有说有这种崩跌的现象，也没有说有崩跌。虽然它今天是开高走低所以我先给大家一个结论这边应该是最后筑底赶底的一个阶段。为什么要这样讲？第一个我们当然要先从国际情势的状况来看很明显的，在国际情势的部分，美国是没有问题的嘛，美国又涨回去了，对不对？好，没有错，亚股最近比较弱，那有2个部分可以来跟大家探讨亚股里面日经最强，重点是什么？日元贬值。日元贬值的前提之下，是因为美元指数。这个是美元指数。那这一波的美股当然是架构在美元超强的情况之下，资金回流美元体系，所以造就了美股的大涨。但是，一般我们在过去操作都会参考美股，因为美股基本上都会跟亚股联动。但是这一波为什么会有一点点脱钩？美股坦白讲，现在还算强，还在高档。那为什么亚股那么弱？就是我刚才跟大家讲的日币，有没有？你看这个叫日元一直贬值，快要来到110那大家去想一个问题日元贬，那日本的外销会很有竞争力，所以日经指数大涨。可是，在日经指数大涨、日元贬的情况之下，其他的亚洲国家会不会倍感压力？一定会嘛，对不对？像南韩跟台湾。实际上，今天你去看南韩它今天的这个韩元已经贬到5个月以来的新低，也就是说，在日元贬值的前提之下，韩元也不得不贬，因为在不贬，所有的订单都会被日本抢去。所以，我认为亚股不强的原因，是因为这个因素叫做日元贬值，引起大家的恐慌，会有一些外销的。这个单会被日本抢去，所以我们在前1-2个礼拜，我们也看出这个现象，我们也提醒大家，台湾跟日本有产业重叠的部分，包含了 PCB、被动元件，还有这个工具机，都是你短线要避开。我举例像比如说，这个叫奇力新。有没有？这是被动元件，能够避开就避开。那当然，回过头来，要怎么样操作台股？我说，就看韩国，因为南韩跟日本产业重叠的比例比台湾还好，比台湾跟日本还要高。所以如果说万一南韩不好，那代表台湾也会不好。可是如果说韩国都没有说要重跌，那台湾就不用太悲观，都不用太悲观。那原则上，南韩它还算是怎么讲？高档之后的拉回，它并没有重挫，它是拉回。像台股就有一点点跌的，我认为跌的有点过重有点过重。所以我们紧盯南韩，南韩如果说没有重挫，我认为台股不一定要重挫。就是我跟大家讲，在这边筑底扩底，最后赶底。那因为今天摩台结算它会刻意压盘嘛，明天又是这一波的高点9532以来的第21天，它有机会形成一个转折。这边是 A 波 ，B、C 已经大于 A 了，所以这个 A、B、C 很合理。可是我当然知道你会问老师会不会是1、2、3、4还有一个5？我认为
这个几率应该是不高啦。因为如果说要重挫的话，这边不应该是这样子的量能，它应该是带量一直杀。可是我们看到最近这个量能没有出来，就不太容易重挫。它应该就是一个 A、B、C 正常的拉回，这边在酝酿主底，在一个往上的格局。那当然，我们在观察选前的规划是这样子的，你来看啊，这个叫日元嘛，我们刚才提过。我认为选前会有一波反弹，可是选前的反弹观察日元，如果日元进一步来到120，那就要小心。选举完之后，日元重贬的连锁反应是韩元也贬，新台币不得不贬，因为怕订单都被日本抢去，那这样就会变成了货币竞贬，那后面所引发的状况就要去观察。好，那当然我们希望这个日元不要贬值，但如果能够回到105，就是去年的高点，因为这边它在105以下，股市来创新高嘛，不论是韩国或者是台湾嘛，所以我们希望它回来到105以下。可是如果说继续上，那就是你要特别小心。那至少我的结论是，选前应该有一波。那这一波如果说上去又是没量，然后我们又观察到日元要继续贬，那可能这一波的反弹你就要特别小心。可是这边我不建议你在来到低档的时候去做空。为什么这样讲？你在讲啊？有没有？只要在低档有背离的机会，日线。所以这边不应该是做空，你要等它反弹。如果反弹连9500都过不去，就要小心。好，这是选前的规划。那当然，日元的贬值的情况下，第一个就是你要避开跟日本产业重叠的部分。哦，我刚才已经讲过，我不再重述。那如果说要选股，当然你要选择跟日元贬值没有关系的，所以两个部分你也可以去留意。第一个，你就选那一家公司在美国营收，就是出货给美国的比例很高的公司，因为美元计价就会跟日币没有关系。第二个部分就是中国的内需股，因为你到中国大陆去收人民币，也跟日本贬值，日元贬值会没有关系。所以我会这样看的原因，是因为日元重贬会产生牵连，极短线产生牵连的产业，占台股并不是很重，所以重点是在于这个叫大立光今天涨停，对不对？大立光涨停，那你去想想看，如果要崩盘，不太可能这个最高价的股票还拉上涨停。我们上次说，如果说可以站上大概2400，它就转强。那你看哦，它的这个月线已经2334。它如果又进一步站上月线，我认为大立光就会转，所以后面我们可以来观察。第二档标的当然是台积电，对不对？当然台积电今天稍微比较弱势，是因为我认为是外资的关系，可是我认为这应该是短期的现象，短期的现象。那这个部分它有没有破这边的低点，并没有。所以台积电会变成一个指标，因为台积电没有破9014，相对于大盘的9014，那大盘已经破了9014，可是台积电没有破，所以它相对来说是强势。那因为它又跟日元贬值没有太大的关系，因为它的出货大概应该都是可能美国啊，或者是其他国家会比较多。那基本上进入第4季，半导体应该也是会进入旺季。那当然，台积电这一波下来，是因为受到16奈米的制程好像落后给三星跟 Intel， 可是最近台积电的动作很频繁，包含他们成立了10奈米的业务计划，目的就是要来研发相关半导体先进的制程。那以现在现阶段来看的话，我认为台积电16奈米、14奈米，甚至10奈米的进度应该不会比 Intel 或者是三星来的慢，所以后面就观察它的变化。那如果说未来台积电它的一个目标就是朝往更高阶的制程、更先进的，那相关的设备厂就会收回。像譬如说，这个叫星宇，
3583的新竹，有没有这一波很强？你可以趁它回来的时候做布局的动作，因为它的8月营收是今年来的新高。哦，那台积电如果说后面有增添设备的话，对于这种半导体的设备厂、再生晶圆的部分，它是受惠的，这是第一档。那第二档的部分，你可以去留意哦，3680的嘉登，哦，3680的嘉登，我认为这个量比较先行，这边应该是非高点，应该还有机会过高。那当然，它是跟半导体设备有关的，特别是艾斯摩尔一个荷兰的厂商，因为半导体进入到16奈米以下的制程的时候，必须用很特殊的显影技术。那这个特殊的显影技术就是 EUV 的极紫外光。那极紫外光已经开发出来了。那极紫外光的这个设备一套哦，9000欧元，9000万欧元，要花11次的747飞机运载才可以成功。所以你看这个设备有多庞大。那当然，嘉登是做这个机台设备里面的那个光照的一个传导盒，一台 EUV 的极紫外光的设备，大概就要130套左右。所以全世界这个 EUV 极紫外光的一个设备，半导体设备，全世界2家，它的市占50%。所以如果后面半导体的制程确定出来的话，这一档也跟台积电相关设备有关系的，你可以做留意。那当然，我们之前也有提到电动车嘛，对不对？这个叫必翔。谈到必翔之前，我必须说，和大我们出掉了，对不对？和大我们就是做这一段嘛，做这一段。那目前和大跟茂联在整理，可是你看这一档。这个叫必翔，它要过高了哦，接近51块，它要过高了哦。它是台湾品牌电动车，它比较垂直的，所谓垂直就是说它也有生产锂铁电池，也有生产电动巴士，全程它有打造，而且跟中国大陆那边的销售有非常密切的关系，所以这一档股票在电动车里面。你可以去做留意，因为接下来会关系到电动车产业。假设这个电动车产业是往上的趋势，那相关的或许会轮到跟电池有关的。那当然，它也有做电池，甚至它有品牌，所以这一档后面我认为会受到相当大的注意。这个是你可以去做留意的部分，在电动车。那当然，刚才提到什么？2大选股方向，第一个就跟日元没有关系的嘛。我们讲台积电，还有半导体设备，那再来就是中国内需，还是不得不提到2929的高点，突破之后盘势不好拉回，那后面如果说再有突破170，这个大底成型嘛，大底成型应该是要先看一下，有没有大底成型，安尼1:1，应该要先看一下。加啦，加是不是更大的一个底？这个就是我们长期追踪的股票，好不好？那时间关系，我们今天节目先进行到此，那我们明天再会。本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